在网上看到这个猫咪信任度测试，我也来给我家猫试试。第一步，用手捂住猫的头，坚持5秒就算成功。王小胖，你还活着吗？咋一动不动呢？我还没嗝屁呢。这乖的跟网上看的不一样啊！我给你们家的难度试试。第二步，从猫身上跨过去，不逃跑就算成功。难度升级。下课不？哎呀，我在地板上踩一踩，满脚的灰尘和毛毛。还好我新入了戴森 G5吸尘器，正好把家里给打扫一下。这个吸力升级到了262空气瓦特，能够轻松吸除地板缝隙里的灰尘。G5的防缠绕螺旋形吸头，吸出尘螨的同时，还可以防止毛发缠绕呢。满版的毛发和尘螨，还升级了光学探测，可以让2倍数量平时不易发现的微尘显形。5重整机黑怕过滤系统也进行了升级，灰尘不会随空气排出，也不会有2次污染。有了 G5，家里终于被打扫得干干净净啦。我还有最后一项测试，通过了就证明你真的很信任我。放马过来。我要捏你的脸巴，还捏你的耳巴，还戳你的嘎巴。我给你个大嘴巴。